接下来我们谈一下不可不知道的交通法规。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什么是科技执法。台湾的用路环境很常被抨击是行人地狱，而目前全台有265处已经在实施科技执法，光是今年的1月到5月底就取缔了81万多件。而台北市启用了34处的科技监控执法之后呢，交通违规有大幅的降低。不顾行人正在穿越马路，刚转弯过来的计程车就这样直接往前开，立刻被路口监视器拍了下来。还有这辆小货车同样也是没有停让行人，被摄影镜头拍得一清二楚。这里是台北市市民大道与敦化南路的西北角，是否在路灯上装设摄影机进行科技执法？我觉得应该会比较安全一点，可能人家会比较警惕一点吧。整个市区的街道规划就是有点混乱，然后导致就是机车啊、人啊，然后跟就是一般的车啊都在抢路权，所以有时候会有这种状况，就是可以想而知这样。台湾用路环境屡遭国内外人士抨击是行人地狱，目前全国共有265处都实施科技执法，光是今年1月到5月底共取缔了81万多件，其中台北市共设置34处的科技执法，包括区间平均速率、高架道路多功能、路口多功能及违规停车等。在持续启用后，交通违规也大幅降低95.5%。经过 AI 还有这个科技执法整个电脑运算哈采证过程，初步筛选出来以后，我们还会有员警来认证过滤。北市警局预计今年会在规划建置4处的路口科技执法，来有效遏阻违规，降低拦检风险与警力的负担。而行政院也将透过教育、执法、工程和监理等四大面向，结合中央及地方政府的力量，让行人交通事故能大幅减少，希望在未来3到6个月能看到成果。记者韦鹏耀组特别报道。看着这段影片，我们就知道什么是科技执法，也就是说路口没有交通警察在指挥的话，有监视器啊，随时拍摄下来啊违规的情形，再做开单举发。2023年的6月30，也就是112年的6月30，有新的处罚条例修正上路，那重点在保护行人还有弱势的用路人。车辆行经行人穿越道或转弯的时候，未暂停让行人优先通过。大型车的话呢，是处罚提高到6000元罚款；那小型车也是一样，提高到6000元的罚款。机车的部分呢，维持1200块。车辆未暂停让携带白手杖或者呢，牵导盲犬的视障者优先通过的话呢，大型车维持在罚7200块，小型车呢，原先是4800块，提高到7200块。那机车的部分呢，就维持在2400块。这里也谈到了不停让行人导致行人受伤或死亡，应负刑责，加重其刑1/2，并且吊销驾照，不得再考领。导致受伤或死亡，处7200元以上36000元以下罚款；致人受伤，吊扣驾驶执照1年；导致重伤或死亡，吊销其驾驶执照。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处罚条例第12条。也就是说，未领用或未悬挂牌照，或者牌照借供他车使用，或者使用他车牌照的话呢，处汽车所有人新台币3600元以上10800元以下罚款，并禁止其行驶，汽车当场移至保管，扣缴其牌照。处罚条例第13条，毁损或变造汽车牌照、涂抹污损牌照或者安装其他器具方式，使他不能辨认其牌照号码，处罚新台币2400元以上4800元以下罚款，并责令申请换领牌照或改正。处罚条例第21条谈的是未领有驾照驾车，也就是无照驾驶，处罚新台币6000元以上24000元以下罚款，并当场禁止其驾驶。问题不是在罚钱的问题，问题是如果发生车祸，保险公司是不理赔的。那强制险部分的话，保险公司会理赔，但是因为你没有驾照，保险公司会找你追偿。
哦，这个是才是重要的一点。处罚条例31条，也就是说机车驾驶人或负载坐人未依规定戴安全帽，处罚新台币500元的罚款。那我们来看一段安全帽的影片。眼睛睁开就有看到轮子了，因为他救了我。车轮 A 头安全帽救命，这个应该要留纪念。看到这时候，我想你跟我一样也吓出一身冷汗，但好在刚才他毫发无伤，非常平安。彰化这个骑士被要右转的小货车右后轮从头部压过去，我有先刹车，然后就直接撞到他的货斗，然后就倒下去。想到一些跑马灯，就是以前的事情。所幸骑士戴的安全帽没松脱，圆滑晶硬的安全帽和轮胎冲力作用，让他的头弹开，保住一命，只有手肘小擦伤。小货车黄姓司机一发现压到人，赶紧下车查看，一脸惨白。路权的规定是，这个转弯车要让直行车先行。本身两个人有酒驾吗？哎，都没有。如果这个帽子多少钱？大概10000多块。怎么那么贵？安全。下次不要再怪警察为什么抓未戴安全帽，交通法规这样规定还是有道理的。懂新闻报道。好，看到这则新闻，你对安全帽就会有所感觉了，对不对？好，因为车祸呢，不晓得哪里窜出来的，所以一定要戴安全帽，不是500块的问题。处罚条例31条之一，机车驾驶人行驶于道路时，以手持式使用行动电话、电脑或其他相类似功能的装置进行拨接、通话、数据通讯，或者其他有碍驾驶安全之行为者，处新台币1000元罚款。我们就来看一段影片。女骑士滑手机，当场遭警方拦查开单，还有人边骑车边低头看手机荧幕，结果直撞路边机车。高雄一名陈先生骑车滑手机遭重罚12000，收到罚单简直傻眼，一共收到2张，一张是违规滑手机开罚1000元，另外一张开罚危险驾驶罚还12000。陈先生无法接受，说自己只是工人，要上工看地图找路才会骑车滑手机，但短短10秒钟认为没有影响他人，却被当成危险驾驶罚12000，一个礼拜薪水全泡汤。我看这个也是莫名其妙啊，包括危险驾驶，上面叫做危险驾驶，只是保证先抓开手，有没有两只手在看手机而已。警方调出画面记录，事情不止滑手机这么简单。照片上，陈先生骑车低头看荧幕，未注意车前状况，位置偏移，骑车恐怕蛇行。行进中放双手骑车长达10秒，已经涉及危险驾驶，开罚12000元。驾驶人确实以放开双手方式在路上骑车，并低头目视荧幕，未注意车前状况。警方表示，低头看手机、放双手骑车符合其他危险方式驾车的规定，民众有疑虑可以进行申诉，但警方呼吁放双手骑车危险行为真的不汤。记者黄勋宏复人高雄报道。这段影片里面谈到了一个叫做危险驾驶，那他符合危险驾驶，所以被警察开了12000块的罚单。那这影片是4年前的影片。那至于危险驾驶的罚则，现在已经有提高了。那我们也来看一下危险驾驶它的金额是多少。这个在处罚条例43条加重危险驾驶的罚则，违规点数记3点，汽车驾驶人驾驶汽车有下列行为之一者，处新台币6000元以上36000元以下罚款，并当场禁止其驾驶，在道路上蛇行或以其他危险方式驾车。二、车辆速度呢超过规定时速40公里以上。三、任意迫近、坐人变换车道或以其他不当方式迫使他车让道。第四、会遇突发状况，在行驶途中任意作减速度、刹车或在车道中暂停。第六、拆除消音器或以其他方式造成噪音。第六、在高速公路、快速公路回车、倒车、逆向行车，这个都是危险驾驶。那这里谈到的是汽车，那也包括了机车。
影片里面谈到花12000块，但是如果换到现在的时空背景，因为有提高金额，所以目前呢，应该不止12000块。处罚条例31条之一，汽机车驾驶人行驶道路，手持香烟、吸食、点燃香烟、点燃香烟以至于影响他人行车安全，处新台币600元罚款。其实教练也不知道为什么，因为教练没有在吸烟呐、啊。我们也来看一段影片好了。怎么能多少了？那你违规啊，盘查你这样。我又没有违规，交通违规，我是抽烟的。因为骑车违规被警方拦下，但子一男情绪很激动。你们哪有点本事好不好？你们派出所的，抽烟这样，有本事下三个人下来。不仅飙国骂，态度还十分嚣张，远景硬起来，当场压制上铐。不是的，我在跟你们解释啊。讲什么、啊？奇怪了，刚刚的气焰怎么全没了？两名远景吓着将他带回派出所，但怎会大动肝火？原来，当时无姓男子疑似边骑车边抽烟，在民族路跟北新路口被警方拦下，依法开单，但他不满出言怒骂，当场被压制上铐。警方调查，40岁无姓男子有4次怒骂警察的行为，这回他表示《三字经》是口头禅，否认犯行，还说警察对他不客气，最后还是依妨害公务判刑拘役2个月。其实道交条例规定，汽机车只要行驶在道路，手持香烟、吸食及点燃都算交通违规，可以开罚600元。新北市从今年到目前为止，一共取缔4439件。其他骑士也觉得骑车抽烟有一定危险性。人家抽烟，然后那个安全帽镜子没有往下，就容易弄到眼睛了。他掉了烟，他刹车什么东西会比较不是那么灵活啊？边骑车边抽烟，本来就会依法开罚。这回因为抽烟不满被拦查，骂警察。不是的，我在跟你们解释啊。讲什么、啊？不仅背上刑责外，罚单还是得乖乖照缴。TVBS 王建国、张欣、新北市采访报道。不管是骑车还是开车，在道路上遇到临检是正常的，就乖乖配合，好吧，不要节外生枝啊，避免造成更大的。麻烦出来，这是教练要提醒各位的。处罚条例35条，谈的是酒后驾车的行为。那机车部分呢？酒精浓度超过规定标准0.15毫克，处罚新台币15000元以上90000元以下罚款，并当场留置保管其车辆，以及吊扣其驾驶执照1至2年。负债未满12岁儿童，或因肇事致人受伤，并吊扣其驾驶执照2年至4年，导致人家重伤或死亡者，吊销驾照，并不得再考领。那我们来看一段有趣的新闻画面啊，关于酒驾的部分。你一直打左转灯呢？啊，老家。男子骑车左摇右晃，右转灯狂闪，引起远警注意。没有酒了哈，车去，车去。一靠近，浑身酒味，当场被抓包。男子还想抵赖，吹气后全破功。一查不得了，男子已经酒驾第4次，真的罚不怕。这次不只要重罚，还要公布姓名。加罚新台币90000元，且一致保管该机车，并吊扣牌照2年。并且要将吊销其驾驶执照。事发在11号晚间，台南府前路上，远警依法将男子送办，却遇到大难题。男子骑的是31年老牌摩托车，要打挡远警根本不会骑，超崩溃，只能慢慢牵回去，推着破百公斤的机车徒步1.5公里。隔着画面都可以想象远警沿路喘气，奋力前进，终于到最后一个转角，回到派出所，赶紧进去吹冷气续命。他的离合器跟排挡动作是一起的，大概就是50年代的车子啊。老牌摩托车车身重，速度慢，是老车玩家的最爱。基本都是骑帅不骑快。酒驾骑摩托车上路被抓了正着，不管骑的什么车，远警都得想办法扛回去保管。古董挡车也意外掀起话题。记者赖冠章、金线中、郭怡珍台南报道。一般机车的挡车是用脚去换挡，那这部是威斯牌的，那车子有点老，那是用手去换挡，所以年轻的警察他就不会去操作了。我们来看一下酒驾修法的新闻报道。
酒驾上路导致家庭破碎，尤其最近高雄一家四口被酒驾撞上，导致一死三伤，家属痛彻心扉，驾驶更被检察官要求从重量刑。24号立法院临时会三读通过罪行修法，累犯定义从5年改为10年，10年内第二次酒驾，公路主管机关得公布姓名、照片以及违法事实。同车乘客连坐处分，从现行最高3000元提高到最高15000元。酒驾者重新考领驾照，必须申请登记有酒精锁的车辆。未依规定申请，罚锾从现行6000元到12000元，提高至6万到12万元。被撞一家四口的家属听到这则消息，希望真的能有效阻止喝酒的人开车上路。这个警惕啊，伊较袂讲一犯再犯嘛。像刚告示这个已经犯3摆啊，驾照拢用扣留去啊。你今天你也要被罚钱，那你就会努力的说你就是不行，那我们就是找代驾。15000其实也算是还蛮高的一个罚款。另外，酒驾未肇事，刑度从原本的2年以下有期徒刑，得并科20万元以下罚金，提高成3年以下30万元。元以下罚金，致人于死或重伤，不论初犯再犯，现行3年到10年，刑度不变。原本无并科罚金，现在增定得并科罚金100万到300万。那些会酒驾的人，我觉得他们还是会酒驾，因为我之前就是有被酒驾的开车撞过。真的政府可以愿意用这种罚则去进行处罚的话，我觉得说这个酒驾的肇事率，我觉得应该一定会减低啊。立委叶玉兰认为修法后刑度力量不够重，但是法律有比例原则，希望最新修法能有效遏止酒驾，别让憾事再发生。三立新闻综合报道。谈到酒驾跟毒驾都一样，要根绝的话是不可能的事情。不过呢，要有时间啊，因为除非呢他遇到了一件痛彻心扉的事情，他才有办法去改变过来。不然你花再多的钱，没有钱你也没有办法。那公布姓名也没有用，因为毫无意义嘛。那扣留车辆呢？你扣留那部车有用吗？也没有用啊。撞坏掉了，你扣那部车啊干嘛？也没有太大意义，只是我们要找他，如何让他痛彻心扉，决定改过自新的方法。处罚条例40条，谈的是行车速度超过规定。他这里面谈到了行车速度超过规定之最高时速，或者低于规定之最低时速者，处罚新台币1200元以上2400元以下罚款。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42条，处新台币1200元以上3200元以下罚款。那违规的项目是谈的是不依规定使用灯光。那我们来看一则不依规定使用灯光的新闻画面。机车行进中变换车道，却没打方向灯，下一秒又再变换，这一分钟变换3次，总共变换4次车道都没打方向灯，违规行径被后方驾驶检举拍下，让当事人疑似挨罚4800。这20几秒内开3张，那你们觉得呢？这个正义是真的正义吗？吴小姐认为很不合理，拿出这4张罚单，她去年10月底骑车上班，却像是被人盯上，故意检举，让她觉得不舒服。用路人他没有戴安全帽，他是不是每一个路口都开一张，都可以开一张？因为在不同的地点发生的。机车骑士在行进过程中，如果要变换车道，就一定要打方向灯，否则就会像当事人一样，没有按规定打方向灯，收到4张违规罚单。当事人吴小姐不满，提出申诉，但因为检举影片违规事实明确，依照现行法律，违规在先，警方就是依法开罚。违规行为应该分别举报。那检视的影片，它是有4个未打方向灯的行为，我要变换车道，应该全程打方向灯。这个驾驶是完全没有打方向灯了。警方说依法行事，就算吴小姐被人盯上检举也无可奈何，只是像吴小姐这样的个案恐怕也是不少用路人的心声。 TVA 新闻徐继宏、纪元高雄报道。我们看到这张图面就是晚上没有开灯，那提醒各位学员，不管是白天或者是晚上，或者是雨天或者是雾都一样，为了安全把大灯打开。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43条，处罚新台币6000元以上36000元以下罚款，并当场禁止其驾驶。内容包括在道路上蛇行或者以其他危险方式驾车，行车速度超过规定之最高时速40公里，以及拆除消音器或以其他方式造成噪音，
都是他的处罚范围以内。那这里我们要谈的就是时速超过40公里以上是什么意思？我们就假设来说，以慢车道，慢车道速度限制是40，那如果你超过40以上，就是说你骑机车骑到81，那就超过了41以上嘛，那就是达到危险驾驶。那至于处罚多少，要看你的速度，当你速度越快的话呢，就会花的越多。那里面还要包括吊扣牌照6个月。我们就来看一段新闻的画面。画面上可以看到机车骑士竟然站着骑机车，更举手敬礼，一旁拍摄者还哈哈大笑。这段流传在网络上的危险驾驶影片引起警方高度重视，地点疑似在市民大道七段新兴公园前。南港分局方面说明追查情况。网传112年11月26日，红牌大众机于市民大道七段新兴公园前，以站立于机车上之危险方式驾车，为台北市政府警察局南港分局调阅当日路口监视器，未发现该违规情事，分局将扩大调阅确认车牌号码，并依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43条第一项第一款，道路上蛇行或以其他危险方式驾车进行举发，将处新台币6000元以上36000以下罚锾，并吊扣该牌照6个月。南港分局呼吁守卫控制手把，站立在机车上蛇行、竞速、逼车或骤然刹车等，都是属于严重威胁他人生命财产安全的危险驾驶行为，呼吁用路人务必遵守交通安全规则，勿以身试法。对于危险驾驶行为，警方一定会主动予以告发取缔，以保障用路安全。也就是说，你骑车或开车的行为会造成人家的危险，就构成了危险驾驶的行为。处罚条例43条，两辆以上之汽车在道路上蛇行或以其他危险方式驾车，或在道路上竞驶竞技者，处新台币30000元以上90000元以下之罚锾，并当场禁止其驾驶，吊销其驾驶执照。他这边只谈到了汽车，那机车也没有包括在内。那我们来看一下下面的新闻报道。来看的是台北市麦帅一桥的堤外道路，日前出现了大批机车族聚集来飙车，把马路呢当赛道一样，一路狂飙他们的竞技，而且是严重违规。警方获报赶到现场时，现场骑士驾驶立刻鸟兽四散。不过最后警方是调阅了监视器，巡线抓捕了无姓车主等8人，总共开出18张罚单，通通移送法办。大马路上骑士没戴安全帽就骑车上路，他边骑边往后看，这时候好几名骑士也在马路上直接来了一个大回转，原来另一头警察来了，警车赶到现场，但这群人立刻落跑，只剩下零星的几个人逃不掉，当场被逮。只是这群人这么慌张，看到警察就想跑，因为他们遭举报在这段路飙车制造噪音。我们实际回到现场呢，这条路呢还算蛮笔直的，而且一旁呢就是河堤，人也比较稀少，也因此吸引年轻人聚集在这边来飙车。不过他们沿途经过的还会像这样子，会有这样子的住宅，因此附近呢民众的居住品质也受到了影响。太难，哎呦。事发地点就是在台北市内湖麦帅一桥的堤外道路。当初警方获报到场，看到骑士驾驶四处乱窜，但事后调阅监视器，发现这群人除了飙车之外，还有多项违规，最后将无姓车主等8人查缉到案。摩托车有牌照，有时候会很多台啊。有没有警方还进一步举发，开出18张红单，包括道路上禁驶禁忌，开罚30000到90000，一共开出7张红单。另外，马路上逆向行驶开罚600元，这部分则是开出4张红单，最低总共212400元。另外，针对危险驾驶的行为，也对7名汽机车骑士驾驶吊扣牌照。不止这样，8名嫌犯通通移送法办。士林地检署近日侦查终结，将无姓男子以公共危险罪起诉，一时的寻求刺激，路上飙车，让自己伤了荷包，又吃上官司。除了罚钱以外呢，还要公共危险罪来法办，所以这是蛮严重的一件事情。处罚条例44条，进铁路平交道，不将速度减到15公里以下，
属新台币600元以上、1800元以下之罚款。处罚条例44条：行经行人穿越道、有行人穿越时，不暂停让行人优先通行者，处新台币1200元以上、6000元以下之罚款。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45条：支线道车辆不让干道车辆先行，少线车道车辆不让多线车道车辆先行，车道数相同，左方车不让右方车先行，处新台币600元以上、1800元以下罚款。处罚条例48条：不依标志、标线、号志指示，也就是跨越双黄实线或者分向限制线行驶，处新台币600元以上、1800元以下罚款。处罚条例48条：违规项目不依标志、标线、号志指示，跨越双白实线，也就是禁止变换车道线行驶，处新台币600元以上、1800元以下罚款。处罚条例48条：转弯车不让直行车先行，处罚新台币600元以上、1800元以下罚款。处�罚条例53条：行经有灯光号志管制的交叉路口闯红灯，处罚新台币1800元以上、5400元以下罚款。红灯右转的行为，处新台币600元以上、1800元以下的罚款。处罚条例56条：不当停车或并排停车者，不当停车，处新台币600元以上、1200元以下罚款；有并排停车的情形，处汽车驾驶人新台币2400元罚款。不当停车的地点包括桥梁、隧道、圆环、障碍物对面、人行道、行人穿越道、快车道临时停车，在交叉路口、公共汽车招呼站10公尺内或消防车出入口5公尺内临时停车，在设有禁止临时停车标志、标线的地方临时停车，不依顺行方向或不紧靠道路右侧，或单行道不紧靠路边，这都是不当停车的地点。处罚条例60条：不遵守道路交通标志、标线、号志指示，也就是在交叉路口停等红灯的时候，机车骑士停车超越过停止线，处新台币900元以上、1800元以下罚款。道路交通安全讲习项目以及时数，也就是我们所说的道安讲习，违规项目酒后驾车违规6小时，包括驾驶道德、交通法令、高快速公路行驶的要领1小时，车辆保养、安全防御驾驶、肇事预防与处理以及法律责任1小时，酒瘾预防以及治疗及问卷调查2小时，酒精对人体健康之心理以及医学分析1小时，影片宣传1小时。酒后驾车违规再犯的话，时速就会增加到12小时。交通法令安全驾驶2小时，肇事预防与处理、肇事逃逸法律责任2小时，酒驾生命教育2小时，酒精对人体健康之心理及医学分析1小时，戒酒案例分享1小时，酒瘾预防与治疗问卷2小时，影片宣导1小时，到指定处所实地教育1小时，汽机车一般违规3小时，包括交通法令1小时、肇事预防与处理1小时、电话教学及问卷调查1小时，未满18岁无照驾驶3小时，包括交通法令1小时，青少年交通行为之探讨1小时，电话教学包括肇事预防与处理以及问卷调查1小时。
是你的路权在哪里？什么是路权？路权是指两个以上用路人同时同个地点依据法令拥有优先通行权利者。路权显示的方式有交通标志、政府制定统一的符号图案、简明的文字、绘制成一定形状的标牌，用于预告或管制前方路况，促使车辆驾驶人以及行人要注意遵守，借以管制道路交通，表示警告、禁制、指示，以显示路权。交通标线部分由政府统一在路面或其他设施上画设的线条、图形或者文字，借以管制道路交通，表示警告、禁制，以显示路权。交通号志由政府制定统一的颜色、音响、指示之讯号，借以管制道路交通，表示行进、注意、停止，以显示路权。四、交通警察以及一交指挥，路权随状况不同而变更，尤其在交通标志、标线、号志无法负荷或毁损的时候，需由人工加以操作指挥，而此项人工指挥具有优先权。机车行驶路权未划分快慢车道，机车应行驶于车道中，但需注意后方车辆。道班规则99条，除了起步、准备停车或临时停车以外，不得驶出路面边线。路面边线的线宽是15公分。机车行驶路权在未划分快慢车道，机车应依标志、标线之规定行驶，无标志、标线者应行驶于最外侧两车道。机车行驶路权已划分快慢车道，机车应依标志、标线之规定行驶，无标志、标线者应在最外侧快车道以及慢车道行驶。行经郡辖坡道交汇时，上坡 A 车与下坡 B 车哪辆车优先通行？答案是上坡 A 车有优先通行权。车辆在山路交汇时，外侧的 A 车跟内侧的 B 车哪辆车辆可优先通行？答案是外侧的 A 车有优先通过权。最后我们来看一下骑乘观念及技术。机车打滑时应紧握方向把手，记得先放开油门，双手紧握把手，稳住车辆平衡，千万不要紧急刹车或大角度的修正车行方向。行驶在道路上，纵使自己遵守交通规则，也要随时小心，时时提高警觉，预防因他人违规而发生的突发状况。保守驾驶，确保安全才是上策。变换车道未注意，很多机车骑士骑乘机车时会随意变换车道或者未打方向灯，如此容易让后方来车不及应变或闪躲，以致遭受撞击而受到严重的伤害甚至死亡。接着我们就来看两则机车骑士变换车道未注意而遭到后方来车撞击的事故影片。机车骑士不耐公车变换车道，直接由公车左后方向左边车道插入变换车道，机车强行入左边车道，未让原车道的直行车先行，而遭后方来车撞倒，发生危险。影片中机车骑士未打方向灯，直接切往内侧车道，而遭后方来车撞上。变换车道时应注意，变换车道前先显示方向灯，查看所有照后镜，
回头查看车辆侧面，注意可能的视线盲点，并确保旁边的车道中有足够的空间可供驶入。应让直行车先行，并注意安全距离。机车行进间，如遇特殊情况必须超车时，也请遵循以下原则以确保安全。首先，骑士预备超车前应先注意车流状况，衡量有无安全距离及间隔才可以超车。机车超车前需先打方向灯，向其他车辆预告超车，然后于前车左侧以最短时间超车，千万不可以与其他汽机车在同一车道内持续并行，或在车道间左右穿梭。不得减速，视原车道有足够空间距离后，应立即打右方向灯，提示右侧车辆，再变换回原来车道继续行驶。在同一车道上，机车与汽车也请不要并驶。还记得所有驾驶人发现车前状况时，均需要经历看、想、坐的反应时间，来思考如何操控方向盘吗？所以变换车道时，您留给后方汽车适当的反应时间与距离，就是保障自己的骑车安全。下次不可以在汽车车阵中随意穿梭乱钻，您留给别人距离空间，就是给自己的安全。路口未减速，接近交叉路口，无论是直行或转弯，无论有无号志，无论号志是红灯或绿灯，驾驶人都一定要减速慢行，做随时停车的准备。让我们来看下面两则行经交叉路口未减速的事故影片。影片中，机车从闪光红灯路口驶出，完全未减速而遭直行车撞上。机车行经闪光黄灯的路口，要放慢速度，确认没有人车在通过。因为闪光黄灯表示警告，机车应减速接近，注意安全，小心通过。若遇到闪光红灯时，机车必须停止，确认安全后再通过。因为闪光红灯即表示停车再开，应减速接近，先停止于交叉路口前，让干道车先行，确认安全再通过。另外，遇到闪光红灯时，表示你正在支道上，应先停车，观察有无人车，确认安全后才继续前进。遇到闪光黄灯时，表示你正行驶在干道上，仍应减速，注意安全，观察支道上无来车，再继续前进。违反号志及交通指挥。违反号志管制指挥，如闯红灯，是非常严重的违规。依据警政署的统计资料显示，违反号志标志管制，因而致死伤之件数及人数，历年均为第三名或第四名。不仅会造成自己的危险，也会影响他人的安全。透过下列闯红灯的事故案例，提醒驾驶人本身遵守号志管制指挥，而且也要时时留心预防他人违规而发生意外事故。影片中，直行车为绿灯通行，机车骑士闯红灯，遭直行车辆撞上而发生交通事故。这则影片则是汽车驾驶闯红灯而撞上了绿灯直行的机车骑士。
道路上车辆车流如织，来往频繁，号志、交通指挥以及路权规范都是维持车行秩序的方法，大家遵守才能维持交通秩序，车流不打结。红灯停，绿灯行，这句话人人都能朗朗上口，若人人都遵守，交通事故必会大幅下降。提醒驾驶人，行经路口时要减速，并做好随时停车准备，以免灯号转换，刹车不及，而与前方车辆追撞，造成事故。然而，如果遇到交通指挥与号志同时出现时，则以交通指挥为准，确实遵守号志及交通指挥，才能确保行车安全。弯道超速失控，这两段事故影片都是机车行经弯道路段时，疑似车速过快或对路况不熟悉导致失控而摔车。平常机车向前直行的时候，在前进的方向会产生惯力，强迫车辆遵循原本的方向前进，于是就产生了离心力。而当机车来到弯道路段时，会因为惯性作用而产生离心力，因此驾驶人和机车必须适度的倾斜，角度也必须加大才能顺利转弯，也就是要防止转弯时产生的离心力过大，而使机车或人可以保持在弯道的轨道中继续前进所形成的现象。简单来说，就是当车速相同时，弯道越弯，离心力就越大，但是如果同在一个弯道中，车速越快，离心力就越大，所以在弯道上应减速慢行，才能保持行车的安全。在弯道骑车时有三个过程，包括入弯、过弯、出弯。进入弯道前要先适度减速，以免过弯时离心力太大而失控。通过弯道中，驾驶人需适度向弯道内侧倾斜车身，利用车辆与驾驶人的重量克服离心力，并保持等速，绝对不要急加速、急减速或急速大角度转动把手，以避免发生危险。驶出弯道后，扶正车身，使车头转正，再直线加速朝直线前进。过弯时应保持稳定车速，避免与其他车辆并排前行，才不会因重心不平衡而发生事故。在行经弯道时，骑士的视线容易被遮蔽，只要任何一方车速过快，或者想要超捷径而驶入对方车道，就有可能因反应不及而发生事故。出弯道时，先确认前方安全，缓缓将车头转正，再加速行驶。所以机车行经弯道时，一定要减速慢行，才能确保安全。酒后肇事，依据警政署统计资料显示，酒后驾车失控而发生行车事故之死亡率，在历年均为全年排名第一名，约在20%上下。如果以死亡及受伤人数为母数，其发生事故后再计算事故致死率，排除平交道交通事故致死率外，排名均为第一。因酒精会延缓人体的反应能力，严重影响骑乘机车时的安全，是非常危险的行为。接下来，让我们来看两则酒后驾车而摔车的事故影片。
两则影片中，因机车驾驶酒后骑车摔车发生危险的交通事故。喝酒后，饮酒者会出现情绪亢奋，而让判断力降低，自信心增强，而高估了自己的能力，对周围人的劝告不予理睬，而做出错误或危险的举动。切记，酒后驾车不仅危险，若酒后驾车而肇事，是属于公共危险罪，警方必须移送检察署侦办，并以刑事犯起诉。为了自己，也为了他人的安全，饮酒后请不要骑车，搭乘大众交通工具，保障你我的安全。同时请记得安全回家五招式，口诀为0 1 2 3 4，零容忍，喝酒绝对不骑车。一人赴宴不骑车。二人以上指定驾驶好放心。三杯下肚，待客叫车，服务周到又贴心。四有醉意，抠有接送，安全又安心。口诀为0 1 2 3 4。为礼让行人。礼让行人就是尊重行人使用道路优先通行的权利，机车行经行人穿越道时需减速礼让，让行人优先通过。现在就让我们来看两则为礼让行人而发生危险的交通事故。这一则交通事故是机车因为未注意或车速过快而撞上通过行川线上的行人，发生交通事故。这一则交通事故则是因为机车闯红灯而撞上了行人。当机车行驶于街道巷弄中，与其他车辆及行人共同使用道路空间时，应将车速减慢，做好随时停车的准备，并礼让行人先行。如果骑车途中需要超越路边行人时，应该要放慢车速，缓慢超越，不可任意按鸣喇叭催促或驱赶。骑士应了解其他用路人的属性，例如老人身体与心理反应较慢，行动较为迟缓，遇到状况时反应较慢。而儿童身高较矮又较为好动，骑士较不容易发现，嬉戏时容易闯入车道，所以在经过医院、学校与公园等老人与小孩容易出现的地方附近时，骑士必须更提高警觉，减速慢行，适度的礼让，不可任意鸣按喇叭催促或驱赶，以免造成老人及小孩的恐慌。再者，机车驾驶人要有行人穿越道上行人绝对优先的观念，不管在有无设置行人穿越道的交叉路口，都应该让行人优先通行。礼让行人不仅能确保安全，更能表现出机车驾驶人的驾驶素养。这里要提醒学员，骑乘机车务必要戴安全帽。最后我们来看一下结语。对用路人来说，遵守交通规则，避免做出违规的行为，这样子就可以减少大部分的交通事故。但是这样子还是不够，因为马路上还会有很多的马路三宝。我们除了学习安全驾驶的观念以及技术，了解行车的路权，充分的尊重及礼让其他用路人，再建立防御驾驶，防范于未然。如此一来，才能减少甚至避免交通事故一再的发生。
最后，谢谢大家的观赏。